事情的起因是什么呢？是因为朱立伦与职业工联手强拆普安堂，而这件地方不作为的事情，我们来到中央澄清，中央依然不作为。而李榮台女士在这边服刑过了七天，她说她不只是为普安堂请命，她也为全国的文化资产请命。因为文资法101条的规定，我们对于文化部有一个基本的期待，明明有法却选择不用，这是一个行政的推诿。我们提了一个新的文资审议给文化部，叫做土城普安堂文资法不作为惨案惨址。对于这个新提的文资审议，我们要求文化部尽速加快，让我们公文回复展开公开的审议。文化部在前几天发函给新北市政府，要求尽速在十天内尽速公告普安堂四处为历史登录为历史建筑。然而新北市政府还推脱到一月，我们认为这件事情是非常可耻的。我们在避谈调查的经验，我们发现明明五天内就可以登录公告，他却硬要拖到一月。我们要求文化部告诉新北市政府，还现在还有三天，要他立即登录这四处为历史建筑。普安堂这件事情，我们看得到说，在文资审议上面，新北市政府的黑箱作业读了有问题，并且有按照文资法，就毕竟用自己地方的条例说，以所有权人作为推脱不公告，我认为这件事情非常有问题，所以我们要求文化部在未来的文资审议上面，能够建立一个公开审议的机制。我们要求文化部能够尽速对这几点诉求做出回应。文化部这边已经静坐绝食了七天，我们也把重要的普安堂摘照、普安堂的文物带来文化部给龙一台看个清楚。然而文化部对这件事情却不闻不问，硬是要把这些文物过迁到角落、过迁到街头。所以我们要喊个口号：文化部，文化部，没文化，没文化。文化部，文化部，没文化，没文化。这几天文化部还一直用搬家的借口要求我们离开。我们认为他的重要的职责是在于保护重要的文化资产，而不是搬家。至今普安堂这些百年的重要的百年文物，至今还没有一个地方的去处。我们要求普安堂能够全区保留，并且在文化部还没有提出具体的回应之前，这些百年文物我们就是要住在文化部啦。只要在李榮台女士还仍然不愿意退却的情况下，我们仍然会持续的陪她继续静坐，妥善的把它包装好之后，可能就还是你对。那文化部有安排的地方，让我们先把这些文物，我们可能会要先移出这个行政的空间。对，移出行政空间之后要去哪里？我不能让这些东西。在后续再来，当然是。可是我现在这就是我的困难点，因为房子强拆之后，这是很迅速的事情。房子强拆之后，我还没有办法联系到一个可以安置的地方。我们目前会先放在外面，就是你要把这些文物，百年文物住街头，要做一个会做一个，所以这纸箱当然有一些可能。我知道有纸箱，可是关键就是我现在不晓得要把这些东西放去哪里，那你就要把它放在骑楼而已。百年文物住街头，百年文物住街头，我知道，我就不要一直绕圈子。我现在就是不知道，人先不走不作为，人先不走不作为。你到底要这些文物去哪里嘛？你就是不知道它要去哪里啊？你又不保存普安堂。这一堂文化重要的鸾堂文化你都不保存，我们就流落到文化部啦。对，这个也是。对，所以说文化部是最高文化的关系哦。对，大家都一起来保护。对，那我们会先就这些其他的物品展板的部分，我们先来做一个，就是先把它搬到外面去了。搬到外面去，你知道去哪里？我们会先搬到那个走廊的部分。所以百年文化流落街头了，我们不要让这些百年文化流落街头。那希望说你们还是可以自己来做一个妥善的一个处理。那我们还是先留在这地方，因为我们也不会用
置的一个方式啊，希望说你们能够自己来做一个处理，对，啊，因为现在对这个情况，我们也不会说用人力去来做一个。可是你们现在要这些在堂文化、软堂文化去哪里嘛？你们文化部到底有谁可以为这件事情出面？普安堂已经破坏到这样子了，所以他们就流落街头，才流落到文化部啊。那希望各位可以再赶快进驻的再想。看看这些，想看看谁敢想啊？这是我们的责任还是文化部的责任？什么叫进驻？想看看这些文化的下注是谁敢想？这些文化的下场，这些文化要看谁敢想？这是你要做的吗？绝食七天，文化部如果没有出面为这些文物负起责任的话，那到底谁可以为这件事情负起责任？你们是文化最高主管机关耶！今天文化部的官员竟然叫我们自己想办法看这些文物要去哪里，难道不是你们应该把普安堂恢复，让这些文物可以回家吗？怎么会是叫我们去想这些文物要去哪里？我们已经提